不要以为年长者才会重症，儿童也可能是重症患者。指挥中心今天统计，国内有3例的重症个案，都只有10多岁。其中一名10多岁的女生，因为家中长辈确诊，她也出现了发烧、咳嗽，还有吞咽异常等症状。6月12号发病当天就确诊，胸部 X 光有肺炎，血氧浓度是83%到94%，符合重症的定义。指挥中心专家咨询小组召集人张尚淳也提醒，一般常人因为有3高潜在疾病或是肥胖等危险因子，染疫之后容易引发重症。相较于儿童或者是年轻的族群，尽管潜在疾病的几率较低，但是没有危险因子，还是会有重症危机。新冠肺炎引发重症，可不一定是年长者。指挥中心统计，国内未满20岁的族群中，就有3例重症个案，分别都只有10多岁，发病时间都在5到6月，都有申请使用瑞德西韦。其中一名10多岁的女生，因为家中长辈确诊，她也出现发烧、咳嗽、吞咽异常等症状。6月12号发病当天就确诊，胸部 X 光有肺炎，血氧浓度是83%到94%，符合重症定义。这个个案确实是有比较厉害的一个肺炎。那可是在他的年轻人的状况下，他复原的能力通常也是会比较好的。还好这名个案在住院14天后 CT 值达到30以上，病情已经改善。专家也提醒，一般成人因为有3高潜在疾病或是肥胖等危险因子，染疫后容易引发重症。相较于儿童或是年轻族群，尽管潜在疾病的几率较低，但没有危险因子，还是会有重症危机。没有危险因子也不保证你一定不会重症，比较少部分人没有危险因子，可是它还是会发生重症的一个状况。当血氧浓度下降到所谓的这个94% 以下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定义成叫做严重的肺炎或重症的个案。不过比起年长者，儿童重症比例的确比较少。指挥中心日前还公布一名9岁以下的重症个案，但由于他的 X 光片只有轻微肺炎，不需要使用到氧气，因此后来被归为非重症。由于目前国内没有疫苗可以让20岁以下的年轻族群施打，提醒家长还是要注重孩童的防疫。记者综合报道。